最近两岸局势紧张，美国嘛正关心哦。美国海军第7舰队的军舰“云云号”暂时经过台湾海峡，美国声明强调讲无经过任何沿海国家的领海范围，因为中国当下举行全国人大甲全国政协会议，解放军嘛表示讲因全程拢有监控美国的军舰，早起同款嘛阁有军舰甲军机飞来咱台湾附近。 金门钓鱼船并船案件还未结束，两岸维持紧张局势。美国关心台海情势，在中国举行两会期间，派出美国海军第7舰队伯克级驱逐舰“云云号”斜过穿过台海，强调声明“云云号”经过水道，无伫任何沿海国家领海范围内。外界解读，中国想要整合台海制海制空权，美军用实际行动来反制。不管是从气球 M503到现在的金厦事件，中国会希望就是他在这一边掌握住了制空跟制海。那可是如果他掌握制空跟制海，美国依然有这样的实力可以去做一个自由的航行或者穿越的话，就代表中国没有办法去确保这个地方去掌控这里的制空制海权。美南穿过台海举动引起中国不满，中军东部战区表示。 组织海空兵力专程进总，甲监视美兰，随时应对一切威胁，也继续对台施压。国防部7日发布3条强机14架次、强艦8架次来交代。另外，两岸就金门事件协商讲明晚学者分析，不只是单一事件，未来恐惊会常态化，是不是进一步提权加做军事冲突，也引起关心。中国国防部从来没有对这个事件发表过任何评论。 中共的军舰从来没有出现在金马海域，借这个事情动武，中共会动武，这是危言耸听。针对中国加强中间地带冲突，压缩台湾空防反应时间，国军做出应对，强化飞行员夜间作战能力。空军宣布展开跨组夜实战化飞行训练，也就是暗时11点了后进行国航演练。 花莲5联队、台南1联队甲新竹2联队的3大主力战机 F-16V、IDF 幻象2000拢会到齐训练。以前我们都会觉得哦，你们9点钟就起飞，我们觉得吵到我们睡觉了。他们现在不会了，一听到起飞，他们都讲到，哎呀，一定又去做拦截。 空军规划初期1个月执行1到2摆提悬空军野战能力，噪音可能影响周边居民，防治环境贵。民众爱甲军方协作伙支持飞行员训练。记者综合报道。